还是我这个好看。来，阿桑来，你这个没有我这个猛啊，真的。说实话，没我这个猛。这个人好他妈恶心！这肯定过不了审。哇，油条打人了！油条打人了！俩油条在这干架。别！油条的哥，我的安！油条的钻石戒指这么短啊！哎，不是，哎，杰涛你拿剑。油条的剑怎么那么短啊？好扁呀！我就是。躲猫猫的规则应该不用我多说了吧，就是找到所有人才算结束。但是这一次躲猫猫呢，躲的人可以变成任何东西，不管是方块还是动物或者是村民啊，都是可以变的，这就非常的提高难度了。哦，对了，你还想看到哪些 UP 呢？打在弹幕上告诉一下我吧，虽然不一定能叫得到。点赞过3000，立马跟着 CIC， 求求了！好，来嘛，抽奖，来抽奖，抽到谁的大脑壳，谁就那个啊。第几？谁的？哎。突然发我出来，谁拿到？哎，那你用投掷器。告诉你们小心点，好吗？好。不要以为第一次就是我。哎，我怎么怕？啊！不要以为我那么好惹啊！你们都给我站好了，我待会儿。啊！哎，桌子干了什么？我觉得我这边无敌了呀！我操！这怎么找我们呀？这找不到，找不到，我只是找不到。谁在玩门啊？村民啊，还有谁啊？谁会这么无聊去玩门？啊，吓我跳！啊，那没事。鸡巴！为什么偏偏你在这边看到我？哎呦我操！为什么偏偏他看到我了？我的天啊！啊，这不是我都太浪了，你知道吗？我就看到你上楼，我就知道完蛋了。等一下，别跑！不是，我没有那个抓人的棒子，你等我一下，我没抓人的棒子，我忘了拿，对不起。等会儿他俩人呢？在外面。你是兔子，是假兔子。阿桑呢？阿桑，你敢不敢说你在哪儿？放烟花干嘛？不太敢。逮到我又怎么样啊？又怎么样？我来帮。哎 ，nice。这么难找吗？95秒，还有95秒啊！这图太大了。二楼。我操！别。啊，哪里？我站在那个没有阴影的地方。那我不信。你不信吗？啊！我站在没有阴影的地方。啊！小车！书场，离近2楼。对面2楼阳台对面的书场。我帮你炸下来，我跟你讲。这炸了！哎，掉下来了！炸下来了！快点打他！炸下来了！别走！别走！你人别走！哎，打到牛了，不好意思。你还坐马？你骑马？没了。阿桑，干嘛放烟花？轻松惬意了，有点。干嘛？语言攻击是对不了我的。哎，我这边随便跑了。你在干嘛呢？别跑！你哎，阿桑，没有阴影的地方啊！哎，节奏，我就知道节奏啊！哎哦，这个，哎，看到了，我就想说，我没拿那个棒子，我就想说，你棒子丢了，你棒子被丢了，自己丢出去了。你把它丢出去了。你知道吗？我看到那个游泳池里面，为什么有一个人在和一只兔子游泳？然后我打一下兔子是人。哎呀，
你知道吗？我走过去，有些兔子在那边跳，就是节操那个不跳。我来啦！哎呀，我先润了，上诉先润了，先润了。先走了，是300秒开始还是怎么着？ 300啊，OK。这谁呀？干嘛？我来啦！干嘛先？润了，先润了，先润了。跑起来！我躲起来了，跑起来！全部都跑起来！这个弱智干我要嘛呀？出来这个弱了，智。还剩5秒钟，4秒出来了，3秒，2阿桑不可能找秒，到我们1的。秒，阿桑不可能找到的我来好啦！你怎么？我还没看到啊！闭嘴啊，小神！我自己大呀，就是。在哪里呢？小陈，小陈先生，快走！小陈，又要搞这种操作是吧？如果是地基的话，那没有关系了。不是，如果是地基的话，那没有关系了。你抓住了，你这个兔子不动了。是地哎，小肉，今天还没死啊？不是，小神，我日你大爷，就是。小神，我们俩的计划全被你弄完了，靠！今天我谁都不找，我就找小神。我看到阿桑了。如果是我也会找小神。至少很难找到的，那你待会儿看到我人不找我吗？可以杀我。可以，那倒是犯贱呢，不找你。你告诉我在哪，我我进来。寻思，我也不知道他在哪儿啊。他自己说他听到。怎么还有人在安心？有个兔子会上树啊！啊，完了，白老师。这里面怎么这么多动物啊？对啊，我决定要把动物杀了。不要杀，不要杀了，不要杀了。他混出来了。什么？呸！刚才阿桑打到我了，你知道，打到那动物是我，他竟然没有下死手，我就出来了。结果看到了，白了啊，你也很会藏啊，你也很会藏啊，你也蛮会藏啊，就是我一个，我操！你也蛮会藏。哎，完了，我头卡住了，我视角卡住了，等一下。Alt 键，Alt 键没用啊，我Alt键卡住了。两下，别操啊！敢不敢放烟花？不放，他还有15秒自动放烟花，你就等15秒吧。我15秒，还有15秒。你别操啊！然后我就跑出来。对，可以放烟花了。在屋子里，我操！啊，在屋子里啊 ！No！ 我听到烟花的声音了，完了，没了。哇，这个为什么这房子没一个侧门？好气呀！完了！结束！丽姐，麻烦你下次找个有侧门的房子行不行？要敲一下，去敲一下。Go，点赞500火速抓到下一个。哇！我看到小陈了。你看到我了是吧？不是，一个藏点，一藏2次。啊！你上次坏了我的好事，你这次让我如愿吧，我求你了。哎，他不抓你。哎啊！哦，谢谢你。我是想说，我是。有脚步的了，就现在脚步哦。脚人，谢谢你脚步。哎呀！你是个傻逼，你打他干嘛？对不起。哎，对，几乎一个人卖了1堆人，我的感觉。没有啊，我哪有啊？你全卖了呀！我没有啊，不是故意的。哎，又是地基，打有了你！你打我！我警告你，你别打我，公子！我公子，打你！Nice，跟我找人去。哎呀，可恶！
我不找了，挂机了，我挂机了。地基怎么被抓到了？肌肤给我卖了，我不关我的事儿啊！我操，好恐怖啊！这样，我灭个火，你打呀，我灭火。不是真的，我在这挂机已经挂了2局了。后院水10滴剂，快点来滴剂，后院。我一会儿就把躲猫猫大师给他找。别搞， 200秒，快点跟我一起找人去吧！别搞！我可以拖住小神的时间，你们快躲！我拖住他。小神，你怎么把他卡了？你怎么打不掉他？死不了！哎，死不了！他在围墙外面，死不了！地基他救不了你的，地基不会来说，反而不会来帮你。救！快走！肌肤，这次我真的有肉，好吧？我帮你们拖时间了。真的假的？我等我找到你就哭，你小心点啊！对，不至于，真的。我找到你就哭，真不至于。哎，你知道为什么？你知道为什么那个村民看着你？我操！我想说怎么看水啊？村民卖的你呀！哎呀！这样不好。村民卖你，你知道吧？哎呀！燃起来了！我要吃烤兔肉。你在肉什么呀？你别走！我要吃烤兔肉。哎呀！在2楼。 2楼的声音。放莲花呀？知道了。阿桑放的。别吵！马桶里！没有，你干嘛被我？我们居然被我抓住了！来，别，来，我来抓你们了。怎么回事？好卡！来，看到你们，来，肌肤快变！哎，你怎么还有个那个啊？快来！这样，晕倒。不行，看着点，他也，懂吗？我来了。哎，你打他了吧？有病啊！我的个妈呀！异形猪，真的是，哎，还自己杀自己人。哎，不是，你没有点那个，没按那个。没人抓人那个，谁怎么跑了？有人。我靠！你都没戴一帽子，我没反应过来啊！为什么打我啊？我装的那么像，偏偏被打一下。就是。看一下啊。这个肯定马桶里啊，还有哪个？这边跑了。你笑的跟个海绵宝宝似的。哎，是枕头啊，我以为是人。海绵宝宝是吧？有一说一，我也不知道我在笑什么。那你笑屁呀！没意思。这是谁的脚啊？这谁的脚啊？出来！哎，我脚怎么穿吗？你脚都露出来了。我知道，等我。你去抱他的。他在外面。别跑！你把他挤出去了。不要！你怎么有火棒子？用错了吧？我来帮忙。等我放一条命，一条命，先去找小神好吗？你们先去找小神。不行！哎呀，真丢人！这给我们村民家族丢人。阿桑，我是足控。不要！阿桑。你他妈逼！我操！你开局看到我了，你妈！这谁啊？一点意思都没有。这谁啊？这我。不是，谁知道你他妈开局躲到现在没动过？尬逼！我操！开局躲到现在没带动过。还有小好了吧？有人背叛我，有他妈背叛！一人喊一声哥，我就出去了。哥，哎，别闹了，我挨了，你没走，没找着你了。放个屁烟花呀！5个人找我，1个人找不到，还让我放烟花，你咋不说你出圈呢？等会儿，
死去，四圈，四圈，你们都在你们都在我楼下找，不是？来分散，来分散开。然后他要现形了，他要现形了，对，现形了。是那边吗？瞎高是没有用的，瞎高。哎呀，有狗呀，在下面。啊，凋零。啊，他在外面啊！我操，怎么那么大？抓了！别来个先怎么有10秒钟这么久啊？打我！查了，快！到了！我帮你们推你们，我推你们。推！游戏结束。